关头传出苏贞昌婉拒蔡英文邀约当副手，那么这中间的转折究竟为何？等一下蔡英文会亲自出面来说明现场情况如何，我们先请记者林秉宜来告诉我们。好，民进党总统参选蔡英文副手人选已经确定拍板定案，就是由秘书长现在的民进党秘书长苏嘉全出现。那么等一下呢，在下午预计两点钟就要正式宣布蔡苏配。那么其实蔡英文，我们回过头来这个了解最原本的状况，最初要寻求的是央行总裁彭淮南，那么还有其他的党外人士来搭档一起参选，没有办法成局，最后才转向党内挑这个挑选战将。那原本呢是听到说原本是苏贞昌，现在在昨天晚间传出苏贞昌已经开记会确定他婉拒了。不过我们来听一看现在发言人徐嘉青正在发言竞选办公室的记者会。那么今天副手不是我哈，先跟各位说明一下哈。我们今天特别哈，在这个地方要请蔡英文总统候选人亲自来发表他的副手的人选哈，那么也跟各位做连日来最关心的相关议题的这一些回应。那等一下我们会有两段的处理，第一段就由我们的总统候选人及副手哈来跟各位做一些他们要跟各位表达的意见。第二阶段我们会提问哈，让各位媒体的朋友可以针对相关感兴趣的问题进行一些 Q&A 的回答哈。所以我们现在就即将开始我们的记者会。那我们等一下我们回答问题的时候，我们都就定位在这边好不好哈。那我们麦克风应该都是直接挂在原来的。看得出来，现在民进党的这个蔡英文总部发言人徐嘉青正在对媒体发表简单的谈话。那么等一下进行的过程就是有两段式的，先是由总统跟他的副手苏嘉全，可以看出来这个蔡英文还是面带笑容，带着他的副手苏嘉全已经抵达现场。我们来看现场的情形。各位媒体朋友，今天我们要正式的宣布，我已经邀请我们现任的中央党部副秘书长苏嘉全先生，搭档参选2012年的总统大选。那我也很高兴，我们秘书长已经表示同意。那么这是一个共同打拼的组合，也是一个胜选的组合。那我想大家对于我们的苏秘书长都不陌生。那么他是我们民进党中生代杰出的领导的人才，那么他的政治经历非常的丰富，那他的行政的历练也非常的好。那么在过去的很长的一段时间，他不但是民进党的创党的党员，更是担任过国大代表，也担任过立委，也担任过屏东县长，那么同时也做过内政部长跟农委会的主委。在2008年之后，在我的邀请之下，他也担任我们中央党部的秘书长。那么这么多年以来，我们并肩作战，我们一起把这个党最低迷的情况让党走出了困境。那么在今天我们可以跟执政的国民党分庭抗礼，我们也挑战2012年，那么我们在这个时候充满了胜选的信心。那么我们的秘书长在担任屏东县县长的时候，那么表现是非常的杰出。我想脍炙人口的风铃记、尾鱼记都是他的杰作，让在一个台湾尾端的农业县份变成全国瞩目的焦点。那么他在担任农委会的时候，农委会主委的时候，他的飘鸟计划鼓励我们年轻人返乡创业，这个不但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性的计划，那么更清楚明显的说明了我们今日农村的困窘的情况，也就是人口老化，那么产业发展
筹措不前。那么我们也看到了我们的苏秘书长提出了前瞻性的解决的方案。那么民进党在2012年在执政，我们最重要的施政目标之一就是发展在地经济，持续的推动新农业运动，让我们的农村跟农业可以再生。所以我们邀请我们的苏秘书长来参加这个大选，一同搭档来竞选，也一方面反映了我们对于农村农民跟农业的重视，那么更深刻的让我们能够跟我们的基层、我们的东大阶层的民众可以更深刻的感受到他们的感受，而跟他们紧密的在一起。那么苏秘书长也是我一个非常倚重而且信任的工作伙伴，那么2008年五月我担任主席以来，那么我们一直是一同工作。那么尤其是在各界看不好民进党的情况，我们的支持者、我们的党员充满了不确定感跟无助的感觉的时候，我们很高兴在那个时候我们有一个能干的苏家全秘书长能够跟我们在一起度过了最困难的时候。我还记得2008年，那么我接任主席的时候，我第一次的中常会啊，我们就通过了一个决议，我们成立了为了准备2009年三合一的县市长的选举的一个选战策略小组。那个策略小组的召集人就是我们苏家全秘书长，那么他在那个位置上，他调整了我们工作的队伍，凝聚整合了我们党的战力，那么让我们在站稳了脚步之后，这三年来一次又一次的选战，我们不但止跌回升，而且我们还可以跟现在的执政党分庭抗礼，甚至挑战2012年，而且是充满了自信的挑战2012年。那么这个过程我必须跟各位报告，苏秘书长是最大的功臣之一。在去年的5都的选举，那么民进党在大台中地区的提名是面临到一个最大的挑战，那么我们苏秘书长也临危受命承担了一个最艰难的选区，他把一个我们最困难的选区里面，而且从一个差距最大的选战能够拼到最后是一个最接近的结果，这充分的显示出来在那么一个最短的时间，在最困难的选区里面他打出了最好的成绩，充分显示出来他是一个能战而且敢战而且充满了爆发力的一个候选人。我们今天提名他作为2012总统大选的副手，我相信有助于我们在大台中地区的气势的提升，那么更有助于我们在全国选情的加分作用。那么过去的一两个月，就对副手的问题，我跟我们的秘书长经常的交换意见，那么他一再的表示支持，优先从党外来征询，那么以发挥互补的效应。那么同时他也尊重我们党内的伦理，也认为应该先从前辈开始征询。那么这些充分的表现出来，我们的秘书长是以大局为重，那他谦冲为怀的气度跟他勇于承担的这种特质，让我觉得我对我们的秘书长充满了信心跟感激。那不同的组合有不同的策略布局的考量，没有所谓的排序或者优劣之分，
最后出现的候选人就是最佳的候选人，也是最佳的组合。在这里我除了要感谢苏秘书长能够接受我的邀请之外，那么我要跟所有在这段期间跟我们一起在选择副手的过程中提供意见、提供协助的很多的前辈、先进和朋友们，我要表示我对他们由衷的感谢与敬意。那么在这里我要特别感谢苏贞昌前院长，我们都知道苏前院长是我们党所敬重的前辈，那么更是党的指标性的领导人物，他有他信守承诺的立场，那么邀请他搭档参选2012年的总统这一局，其实是一个高难度的任务。那么即便如此，我仍然斗胆一试。那么我也非常感谢他没有在第一个时间拒绝我。那么虽然苏院长决定继续扮演他的主任委员的角色，但是我们相信他仍然是我们辅选团队的主帅，他将继续带领我们的辅选团队走向胜选的那一刻。那么明年的总统大选是一个非常艰难的考验跟挑战，同时在这一场选举不是蔡英文一个人的选举，也不是蔡英文跟苏嘉全这个组合的选举，而是我们大家的选举。台湾可以更好，也应该要更好。我们希望在今天我们的副手出现之后，我们更能够整合而且加速我们的战斗的力量跟战斗的脚步。那我们也希望我们很多的朋友、很多的支持者可以跟我们在一起，做我们的分身，发挥最大的团结、动员和凝聚的力量，用我们的智慧、决心跟努力，打造一个不一样的台湾，为我们的下一代奠定一个更宽广、更坚实的发展的基础。我要再次感谢所有的媒体朋友，这段时间你们是有一些辛苦，那么要祝各位中秋节愉快，那也为你们感到高兴，因为中秋节你们不需要猜测副手是谁。最后我要敬祝在场所有的朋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